什么才是真正的修行？是远离红尘喧嚣，一心指向大道，斩断尘缘俗念，然后枯坐千年，参悟大道吗？其实并非如此。真正的修行从来不在避世断情，恰恰需要以红尘纷扰洗涤大胎，把七情六欲炼化为淬炼心境的真火，以红尘为炉鼎，以情思为薪柴，将贪、嗔、痴、恨、爱、恶等六欲凝成纯粹道心。此法看似凶险，实则是快速突破瓶颈、跨越境界的不二法门。但六欲之海如同六重炼狱，此地之水皆是由人间所有修道之士的妄念而凝结，一入其中，如坠迷雾。若是被侵蚀，轻则道基蒙尘，重则灵台崩裂，就此堕入魔道。毕竟寻常修士能降服自身欲望已然不易，更何况在欲海中炼化万千众生的执念，此间凶险尤甚于修士渡雷劫破关。此地贪浪能蚀金身，嗔焰可焚子府，痴物蒙蔽天眼，恨潮淹没慧根，爱障祸乱道心，恶霜冻结灵脉，神魂深处皆会渗入他人妄念。但若是能够坚守本心，以业火为引，在欲海中点燃本命心灯，未必不能凭借炼化众生七情六欲正道长生。